是呼吸科李医生，今天跟大家分享一个病例。我们来看看这个肺部 CT 影像。这是一个61岁才退休的男性患者，肺部的增强 CT 左侧肺门区下部可以见到一个最长径约 8.0 乘 7.0 左右的不规则团块状软组织影，可见浅分叶增项，增强后呈不均匀轻度强化，高度怀疑恶性肿瘤。我们在全麻下给他做了一个气管镜检查，可以看到左下叶背段被新生物堵塞，活检新生物组织送病理检查，提示低分化腺卡。低分化是肿瘤生长中速度最快、浸润性最强的那一种，目前已经有纵隔淋巴结转移和肾上腺转移了，属于晚期肺癌了，非常可惜。他是一个老烟民，抽烟抽了接近40年，平时也不做体检，多少年了就是有点咳嗽，也不在意。但是最近1年咳嗽明显加重，他以为是烟抽多了的缘故，就每天减少了一点，自己在药店买了很多止咳药吃，咳嗽时好时坏，就是不来医院检查，直到最近半个月出现了胸痛，才觉得是不是自己的肺有问题，一来医院拍肺部 CT 就是这样了。其实咳嗽在我们生活中是非常常见的一种症状，感冒啦、气管发炎啦、嗓子发炎啦都会咳嗽，但是一般不会持续太长时间。如果反反复复的咳嗽总不好，请您一定要来医院拍个肺部 CT， 特别是45岁以上的长期吸烟者，检查排除一下肺部有没有什么问题，以免抱憾终身。之前肺结节科普里说过体检不建议拍胸片的原因哈。好了，今天就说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再见。谢谢关注、点赞、收藏哦。